美堤的面积大概有44公顷，天地也非常的开阔。其实提到美堤，大家都知道可以看到101，可以看到飞机的起降。像美堤这个地方，在民国80几年基隆河掘湾取址以后开辟出来的和平公园，也经历30几年的这个时间哦。所以这一次的计划，我们透过相关的设计，希望把清水这个要素找回来，营造出生态河川跟幸福水岸的感觉。人需要这块土地，其实大自然更需要这块土地，所以我们希望就是可以借由这个契机，可以让民众跟大自然一起在这边共生共存共有，透过这个减法设计加一个景观美跟一个尊重自然环境就是美的一个概念，可以把这边最忠实的美景呈现给民众，然后把最自然的大地还给生物。高层处理完以后，这些淤土我们不是远运，我们在我们其他标的工程来做利用，希望这些土都不要运太远，就近利用。那另外还有一个重点，就是我们现地其实本来有很多的这个混凝土构造物，我们也学习了新加坡加兰河的概念，把它打下来，我们在现地就做成这个广场的一些再造的铺面再利用。所以种种的设计理念都希望是可以节能也可以减碳。本工程的最重要特色就是利用整地消除视野的障碍，提供一个美丽的一个景观。一开始我们就针对具有挑战性的清水湾护岸工程来着手，但是我们采用天然的块石叠砌，可以透过多孔隙的空间提供生物的栖息，并且优化我们的自行车道还有新辟荒芜步道。也因为修坡，我们接近河道的景观性也会变好，所以在清水上面的感觉会更加的舒适。我们整建的高压混凝土地砖，把临基隆河的步道把它通道打通，营造了一个270度大台北天际线的视野。最大困难点，第一个就是要迅速抽干池内水，我们就利用两个手法，一部抽水机迅速地把池内水抽干，再来就是清疏淤泥问题，我们就采用了大推土机把淤泥推到岸边，再利用这个挖土机接力式地把它转移到站置区，这样就可以把清淤泥的工作完成。里民都跟我们欢迎，我们美堤越来越漂亮了啊！包括所以台北市的身障人士的会员也会来到这里。现在人工湖上面还有土堤，也可以看到松山机场飞机起降，晚上更美。美堤在临河侧都修成缓坡了，非常的适宜情侣啊、朋友啊、家人，只要跟你心爱的人在适合时机、适合天气，你就坐下来好好享受这个非常悠闲的水岸的这个气氛哦，这是我们非常期待的。